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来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们会继续为大家介绍刚刚去世的张英才先生。他在50年代和60年代所拍摄过的粤语电影。张英才电影列表粤语片 ,1953 年。一养子当之父母恩，张英才饰演金伟雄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1954年。一失足恨，张英才饰演叶克雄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二梨花一枝春带雨，张英才饰演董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三飘零女，张英才饰演屈玉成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1955年。一片冰心，张英才饰演叶家祥，同劇合演者包括余美华、司马华龙。二大闹粉庄楼，张英才饰演沈廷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三家教，张英才饰演胡本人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四真金不怕红炉火，张英才饰演马玉琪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将官君卫、司马华龙。1956年。一片飞花，张英才饰演黎幼书，同劇合演者包括余美华、司马华龙。二星洲艳迹，张英才饰演张晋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梁醒波、周坤玲、凤凰女。1957年。一仙袖奇缘，张英才饰演上官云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麦基。二甜姐儿，张英才饰演阿毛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张英、文兰、梁醒波。1958年。一玉女春情，张英才饰演高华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麦基。二玉女惊魂，张英才饰演屈荣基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麦基。三酒店情杀案，张英才饰演袁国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范丽、欧家慧、龙刚。四鸳鸯谷，张英才饰演罗家驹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欧家慧。1959年。一玻璃鞋，张英才饰演金王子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。二荒唐女婿，张英才饰演晴乐天。三过埠新娘，张英才饰演丁梦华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龙刚。四独立桥之恋，张英才饰演郑文蔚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麦基。1960年。一初恋，张英才饰演张家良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龙刚。二阿里巴巴与四十大盗，张英才饰演阿里巴巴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欧家慧、林燕。三青山红粉，张英才饰演丁子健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欧家慧、麦基。四苦海孤初，张英才饰演黄培琪，同劇合演者包括麦基、夏慧。五风尘奇女子，张英才饰演白英杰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麦基。1961年。一女大不中留，张英才饰演贺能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唐丹、陆珠。二失踪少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麦基、吕琪。三玉女求凰，张英才饰演黄清辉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梁醒波、麦基。四青春热，张英才饰演屈志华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燕、龙刚、麦基。五南北姻缘，张英才饰演欧少文，同劇合演者包括陈厚、林凤、杜鹃。六慈母手中线，张英才饰演余尚文，同劇合演者包括白燕、吕琪、麦基。七豪门业债，张英才饰演方怀玉，同劇合演者包括白燕、林凤、张英、麦基。1962年。一客串夫妻，张英才饰演徐新光，
同劇合演者包括胡枫、林凤、夏平。二、闪电结婚，张英才饰演汪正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欧家慧、郑君绵。三、黄毛怪人，张英才饰演张启庭，同劇合演者包括于素秋、陈宝珠、陈好球、曹达华。四、福慧双修，张英才饰演容德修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白露明、张青。1963年。一、一后三王，张英才饰演王良，同劇合演者包括绝尼、夏平、张青。二、八仙闹东海，张英才饰演韩湘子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关海山、半日安。三、工厂少爷，张英才饰演黄本甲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张青。四、工厂皇后，张英才饰演吴锦英，同劇合演者包括丁莹、张仪、林燕。五、火烧少林寺上集，张英才饰演田秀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欧家慧、江汉、石坚、刘克孙。六、火烧少林寺下集，张英才饰演田秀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欧家慧、江汉、石坚、刘克孙。七、儿女恩仇，张英才饰演夏维良，同劇合演者包括黄锦娟、麦基。八、夜半人狼，张英才饰演蔡俊雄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曹达华、夏平。九、武则天，张英才饰演张昌宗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李丽华、张仲文。十、秋凤，张英才饰演柳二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胡枫、李红。十一、秋凤下集大结局，张英才饰演柳二芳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胡枫、李红。十二、苦海一言苦，张英才饰演陈伟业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胡枫、李红。十三、苦海一言苦下集大结局，张英才饰演陈伟业，同劇合演者包括林凤、胡枫、李红。十四、都市两女性，张英才饰演徐石华，同劇合演者包括丁莹、林凤、张仪。十五、滴滴慈母泪，张英才饰演胡长春，同劇合演者包括吴君丽、胡枫。好，今日讲述介绍张英才先生在50年代同埋60年代所拍摄过嘅电影，暂时就讲到呢度。在下一集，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张英才先生所拍过嘅粤语电影，请大家留意收睇。